来启动发动机。来，兄弟们，你们来看，这一台发动机在启动的时候明显有启动延迟的现象，而且启动以后，你们看这个发动机的抖动非常严重。来，我们踩一点点油门，看见没有？感觉这个发动机特别的没有力。那么像这种故障，我们应该怎么去修呢？今天我们就全程记录一下。我们在修的时候，肯定是要拿这个电脑来读这个车子的一个故障码的。那么我们读出这个发动机的故障码是油轨系统压力低。那么这个发动机的油轨压力低的话，其实就是我们喷油嘴喷出来的那些汽油的压力太低了。如果这个油轨里面的压力低，那么这个喷油嘴在喷油的时候，本身它喷进去的油量是非常多的，而这个油压太低，它就会导致它的油量变少。这时候发动机在启动的时候就会出现启动延迟，而且加油的时候会感觉到无力，特别是能启动的时候有严重的抖动。那么我们现在已经知道这个发动机的现象是油轨压力低导致的。那么现在我们就来验证一下，我们拿这个电脑来读一下它的一个数据流。你们看，这个发动机的油压确实低了。那么这一台车的问题，基本上我们就可以确定就是油压太低导致的一个故障。像这种ES3个8的发动机，它是有2套汽油系统的，一套低压，一套高压。那么这个故障码它报的是油轨压力低，其实就是报的高压油轨里面的压力太低了。那么这个高压油轨里面的压力太低导致的原因有2个，一个就是低压油它不够，这个压力太低了；另外一个就是高压系统出现了问题。那么我们先来确定一下这个低压系统有没有问题。那么在确定的时候其实很简单，我们只要拿这种汽油表把它串联在我们低压油管上面。现在你们看这个表我们已经串联到这一根管上了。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表的指针，现在它已经指到4bar左右了，那么说明这个低压系统是没问题的。因为在怠速运行的时候只需要4bar就可以了，踩油门的时候这个指针会指到6到7。只要我们在猛踩油门的时候，这个电脑会提高油泵的一个转速来提高低压油的一个油压。那么我们没有踩油门指到4，说明是正常的。那么现在我们已经确定了这个油轨压力低，它不是低压系统出现了问题导致的，那么现在就有可能是高压系统出现了问题。那么这个高压系统出了问题也有2种可能性，一个就是我们的油压确实低了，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传感器损坏了，但是我们的故障码上面没有体现这个传感器的故障。那么我们现在就假设就是我们高压系统没有产生高压出来所导致的一个故障。那么是什么问题呢？来，我们进到它一点，一般就是我们的高压油泵损坏了，或者我们高压油泵里面的那一个顶筒或者凸轮轴磨损了，导致了它没有办法去压动里面的活塞所导致的一个油压低。那么现在你们看这一个油泵都是新的啊，应该才换不久的。现在我们怎么办呢？很简单，首先我们把它拆出来检查一下，你们就知道了。这一台车的问题，我们把这个高压油泵从发动机上拆下来就已经发现了。来，我们镜头拉近一点，你们看这里，这一根弹簧和这根弹簧，你们对比一下，很明显这一根要短很多，发现没有？那么为什么会变短呢？因为这一节还没有伸出来。现在我拿螺丝刀敲出来，看见没有？应该还可以出来。为什么这边弹不出来呢？很简单，里面的这个柱塞卡住了。那么这个柱塞卡到最底的位置，为什么会导致油压低呢？很简单，因为这个油泵它是通过凸轮轴凸起的部分来压缩弹簧，来做一个这样的往复运动的。其实里面就是一个注射器，如果这个注射器卡到最底的位置，它弹不回的话，那么它就没有办法往复的来压缩那些汽油了。所以你们看，正常的这个油泵伸出来这么长一节，哎，它只伸出这么一点，所以它就已经卡到最底的位置了。这个凸轮轴在转的时候，根本就没有办法去带动它去压缩汽油，所以它里面的压力会变得非常低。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新的油泵把它装上去，来看一下油压，你们就知道了这个问题有没有解决。新的高压油泵现在我们已经装好了，现在我们就启动试一下，来，看到没有？没有任何延迟了啊！重点来看这里，数据流，原油压力3900千帕，本来只有380千帕的，比现在高了10倍。那么这一台车导致这个油轨压力低，导致发动机启动延迟、抖动、加速无力的原因，就是我们高压油泵损坏导致的。启动延迟的问题是彻底没有了啊！那么我们来读故障码，看到没有，兄弟们？未侦测的故障码
说明这一台车的问题现在我们已经彻底解决了。那么兄弟们，如果你们的车也出现了同样的问题，我们只需要按照这个方法，按照这个步骤去检查，就可以把这个问题查出来。但是你们在换这个油泵的时候，一定要更换好品牌的、大品牌的，有条件的要更换原厂的啊，不然的话就和这台车一样了，用一段时间这个油泵就坏了。